无喜可贺。皇上，什么款的事情令你喜上眉梢？寡人要来挑选爱妃了。曹翠屏，在。林清秀芳，是。奉你为着桃花洗净衣，下诉良医，备起定子上告。秀芳为做国君帝妃，因爬起成君。既然花选京城，我有事与圣君商量啊。哦，君叔有事商量真水，国家太平，我想要过路回去哦。是我替你挑吗？君叔，创作南北调，算啊。你功劳甚大，山陵如今的诗歌体质，国家亦无双。现在我只想回转故乡，江龙再现。一世无情，可说皇兄你若是有啥事情，需要本君所的上诉，你若提调，我绝无提示。君叔啊，叫君叔有事风啊！
在地天下。